我请在场各人见证，我林静朗，我陈坤宁，愿以你陈坤宁，愿以你林静朗为我合法妻子，为我合法丈夫。道哥，我真的很多谢你在21年里面陪住我，陪住我成长，一直支持我。一直都支持我想做我自己想做的事，成日都体谅我一句都冇讲，就拉住个行李同个朋友去咗半个月旅行。成日都体谅我假期性嘅刁蛮同任性。由小学开始辅导我到而家。好感恩在你身边，我可以做一个永远的小朋友，天真无邪咁过日子。自从我去了英国之后，那9000多公里，我才发现我自己下半生是几想同你一起。原来过了11年之后，每一分想见到你都是一件很开心的事，很想同你一起追求每一分钟每一秒安稳和平凡的生活。我不知道讲咩，好似我假女咁啊！从今以后，无论环境顺逆，疾病健康，我都永远爱护你，尊重你，终身不渝。我希望我们以后可以继续守住初心，继续可以一起下去。